你没事吧？看着我，冷静些，深呼吸好吗？我来吧，放轻松，你会没事的。发生这种事，我很遗憾，我太过专注于那女孩，却忽视了。是因为我的犹豫不决让他送了命，对不起。愿死亡结束你漫长的梦，引领你归还清醒的世界。我们走吧，请跟我来。